人应该学会放下，应该学会满足，这是智者的心态。一味的去追求不属于你的东西，你不但会迷失自我，而且你还会做错，连累很多的无辜啊。所以最好的选择就是要放弃沉重的欲望，比方说房子啦、孩子啦，还有其他的婚姻啦。有的人就是在痛苦当中也不会放弃这些欲望。我们要放下过度的需求，我们不能有很多的需求，比方说我们喜欢喝酒，我们喜欢抽烟，我们喜欢游玩摩托车比赛等等，这些都会让人失去生命，失去理智。所以喝酒抽烟都会损害身体，所以放下过度的需求。台长这里只是过度的需求，舍弃不必要的执着。人不能活在执着当中，想一想，天天打官司的人就是因为我不满意，我不认同，我不承认，所以很多人就打到倾家荡产。所以学佛就要学会放下，那么放得下的人，这就是开悟；想得明白的人，那就是解脱。